大家好，我是陈老师，欢迎大家今天收看我们的节目《光阴似箭，岁月如梭》，又到了我们的流月解析总论。在这个阳历二月啊，我们要迎接的是我们的农历新年以及太岁干支的交替，就在这个月了。注意哦，老师说的是新年跟干支的交替，同时会在这个月，意思就是什么呢？就是这是两个分开的时间哦。我们太岁交替的时间呢，也就是混乱的庚子年的鼠年要交替到辛丑年的牛年，它的时间呢，并不是除夕以及大年初一，而是在阳历的2月3日的晚上10点58分，节气会交接到了第一个节气，也就是立春。在此时啊，我们将会由庚子年交替到了一个辛丑年，早一分钟就是庚子年，所以这个时运是要用的刚好哦。而所谓的立春啊，它是什么样的一个节气呢？立春是24个节气中的第一个，就是太阳达到了黄金315度的时候，也代表着春天的开始。从立春开始一直到立夏的这段时间都称为春季。而立春呢，也是我们的12生肖属相的起始点，也就是说立春以后出生的就是属牛，早一分钟就是属鼠的。很多人以为大年初一啊才是交替，这是绝对错误的哦。不要再拿个人或是 APP 上的万年历来跟老师争论。为什么 APP 跟其他老师会说大年初一才是牛年呢？第一，老师不能为其他的 APP 啊的错误去负责。哪怕它是最有名的 APP, 哦，老师也没办法去帮他负责。第二个，你可以相信你愿意相信的老师，如同怎么样，特朗普他相信他自己是胜利者，他还是可以继续做四年一样的。你要怎么定义啊都可以，只是呢在专业上是什么就是什么，就像你牙痛会去拔牙，你不会去拔脚趾头，你说是吗？也就是说啊，老师之前公布的辛丑年的风水解析啊，是必须在2月3日晚上10点58分以后，节气交接立春之后它才会生效。风水这种事情啊，跟日出日落以及潮汐时间一样，它是有一个固定的时间的规范，而不是能用这种差不多先生的心态啊，反正就是想反正都是今天，也不差这几个小时啊，现在都晚上了，不用等到十点吧。这是不能这样去想的，那是差很多的。就像什么饭差一分就变熟，那生了就是生的，熟了就是熟的。但是呢不一样的地方是，饭你可以乱吃，但是呢风水你不能乱弄。一旦弄错啊，运气好你只是什么事都没有发生。如果运气可能稍微不好的时候啊，那可能就是出了一点大事情了。所以说啊，有一些事情啊我们可以缓着或者是松一点的去办，随性一点没有关系。但是风水老师很坚持，一分一秒一毫都不能够错，一错就可能是血泪上的教训。记得时间永远是武术，是完全不可差错的一个部分。举个例子啊，老师以前有个经验跟大家分享一下。有一个贵客啊来找老师来看店铺风水，但是这个朋友实在很有意思啊，他是已经租好了店面了才请老师去看风水。那你都已经租了，你有什么好看的呢？但是啊，他还是坚持要去看。那当然也是因为他在老师之前的咨询室的附近，所以老师后来也去看了。但是啊，该店铺的一个风水啊非常有意思呢，怎么样，就是连猫看到了可能都会惊悚到会掉毛的境界，是一个很不好的一个风水。为了让他能够逆转啊，不要让他出场创业就铩羽而归，所以说啊，老师还是帮他择了一个秘法，就是说用一个日课。这个日课啊必须结合风水以及时间，在确定的那一秒钟，在特定的方位把财气引入到了他的店铺，至少啊可以帮他至少可以度过一年的租期，你不要两三个月可能就要玩完了。但是啊，那位贵客啊，他时间到了，他有没有做这件事情呢？花了钱请老师，他有没有做这件事情呢？没有。为什么？因为他晚了一个小时才做。为什么呢？因为他创业很开心啊，跟朋友开始喝开了哦，吃饭喝酒很高兴，庆祝一下，酒足饭饱才去做了开幕的仪式。然后啊，他急着回去的时候啊，别人跟他讲，哎呀，那些算命的说那个时候，这代表是在两个小时以内做完就可以啦。所以说你不用急着回去，两个小时内就可以赶到就可以了，反正就在旁边嘛，不着急。所以说呢，他真的就晚一个小时去了，那次也在那个时辰之中。然后呢，怎么办呢？他也是把它做完了。但是呢，可惜的事情是，老师跟他讲的是那一秒钟最多不能超过四秒，但是他认为那是两个小时。结果呢？结果想当然尔，
哦，这个店铺啊，经过了三个月之后就每况愈下，半年之后啊，就悄然无声的关门大吉。所以说啊，我们看医生呢、啊，要尊重医嘱啊、哦，医生说什么你得照做。找老师花了付了费用，你就不要自己更改，不要认为自己或是怎么样怎么样的，老师不要你认为，老师要老师认为，老师是一个很任性的人，好吗？专业的部分那是不要去改的。所以说啊，我们在风水上有一句话叫什么呢？叫做分金差一线，富贵不相见，千万不要搞错咯。好，回到主题啊，我们太岁交接的时间呢、啊，虽然在2月3日的晚上10:58的立春就算是新年，但是所谓的农历新年呢、啊，是在2月11日的除夕，2月12日的大年初一。而在除夕夜迎接大年初一啊，就会有所谓的迎财神的仪式。如何迎财神？如何在辛丑年迎来好运到？老师啊，会交由金玲老师在1月底2月初的时候，会在金玲老师的频道来播放这个特别节目，记得要去金玲老师的金玲雅居这个频道来订阅哦。而在2月面临到的第二个节气，就是在2月18日的傍晚6:43就进入到了我们的节气雨水。节气雨水啊，它的意涵是什么呢？它意涵是草木萌动。在古文中有记载，节气雨水，天地之气交而为态，故草木纷纷于此时萌起发芽。所以在这个时候啊，农作物的生长，此时在立春之后播种的作物，就在雨水的时候又开始抽出了新芽，进行了成长。当然了，这跟每个地方的气候跟所有的农作物是有一些不一样的。为什么呢？因为现在是科技农业，跟古早的农业方式啊已经很大的不同了。但是气候的变迁当然也是我们要注意到的事情。而在阳历1月啊，世界的局势会有什么样的变化呢？当然会有人联想到了，就是什么印度南海所提到的六星连珠的问题。所谓的六星连珠是什么呢？就是所谓的金星、木星、水星、火星、土星以及冥王星全部联合在一起，串成了一串，变成丸子六兄弟而所产生的一个现象。而印度南海啊，也称它为做什么土木合相。根据印度南海这个被背锅的这个内容啊，就是在2月10号的时候啊，全球经济会在这一天全面崩溃。基本上老师考究过印度男孩他讲的原文，印度男孩并没有说过这句话，他只是说六星连珠的时候啊，对经济开始会有一些压力，并没有说过会在2月10日这一天经济会崩溃，这个是没有的事情哦。那老师在这里也认为啊，并不会发生在2月10日的时候发生任何的经济崩溃的事情。世界经济啊，并不是一场游戏，它是经过紧密的金融机制，以及每个国家不连上网络的主计单位，以及连上网但是属于封闭网络的清算单位，以及各种最高等级的加密方式来做国与国之间不同的换算以及交易机制。老师这么说好了，要让全球的经济崩溃，只有两种可能，第一个就是彗星撞地球，人类一次玩完。第二个就是什么？外星人全面攻占地球，而且还不能只占领美国，也不能只占领北京，都不行，全世界同时占领，那经济才有可能会崩溃。除此之外，即使出现了一个超强的量子电脑，破解了所有加密传输与清算，都无法让全球的金融以及经济产生崩溃。因为为什么呢？因为这些东西是在国家内部的主计以及审计的单位，它不会因此而破灭，它都是书面的或是一些封闭式的，它不会有问题，至少 99.99999% 都不会有发生的这件事情。按照后来率啊，几乎都等于是零了。所以啊，期盼让世界会毁灭然后或是打掉重练的这些朋友可能要让你失望了。世界经过那天之后啊，你该上班的还是得上班，你该上学的还是去上学，你该缴的贷款、账单、房租都还是必须得缴。灾难呢、解决不了你的问题，只有奋斗跟努力才行做到哦。而在现实方面呢、世界的局势啊，老师在预测1月份的流月以及各项针对2021年预测的直播都有提到，除了作死不努力防疫的国家之外，其他的国家大致上都会比较平和，比较不一样的就是死亡率会比较上升一些。而其他的预测啊，就是包含在2020年12月21号起到1月7日止，也不会有人类至暗的时刻，只有荧惑星啊，也就是火星的力量过于强大，导致了容易产生的动乱，或是领导人的错误产生的暴动，
所引发的问题。那么这个也在1月6日啊，美国总统特朗普，也就是川普，号召了他的支持者攻进了美国国会而完成了应验。当然了，这部分失准也是比较好的。为什么呢？因为这一次的影响啊，将会持续了数十年，让世界的政治生态啊产生了很大的质变。这个部分啊，我们就留在每周日的直播世界大宅问再跟大家一起来讨论。而在疫情方面呢，随着疫苗在各国政府的努力铺设之下，施打率会在2月份逐渐的普及。在某些国家，无论你愿意或不愿意，你都得打疫苗的状况会产生。当然了，也并不是每一个国家都有足够的疫苗可以打，但是施打疫苗就会在2月份成为各国政府积极的实质目标。在这个时候啊，疫情在某些地方仍然会严峻，但是以大数据来看啊，就会趋于稳定了，要呈现开始下降的趋势。也就是说，除了比较作死，不进行严格防疫，不强制百姓戴上口罩的国家以外，其他积极防疫的国家以及地区，疫情的火苗啊，会逐渐的开始被扑灭，与2020年的秋冬时节完全不一样的控制模式。也就是说，各国拿到疫苗啊，已经不管它到底有效还是没效，也不再想计较它的有效率、防御率到底有多高，拿到疫苗就给它打下去，因为不打下去，经济很难去恢复，医疗院所也根本去维持不住这样子的高承载率。所以不管3721、3824、3927，就差没有寄出了不打疫苗就罚款的政策，都给它打下去就对了。所以我们可以预见的事情是啊，在阳历二月份，后疫情时代的曙光已经开始乍现了。还是一句话，除了特意要作死的人或者地区除外，正常人都可以在这个时间点可以体会到疫情真的有机会要结束了。那么二月之后呢，记得按下订阅以及小铃铛，老师更新三月份流月总论的时候，您就可以知道最新的预测了。而在经济方面，亚洲沉浸在新年的假期之中，所以经济上能够有变化的就极其有限。而在欧美部分，美国的政治游戏会继续的开始不安分，而在欧盟部分，也会偶尔跟随着美国继续起舞，是偶尔，而跟过去的一直不断联动是不一样的。而且两个区域的强权，也会开始紧密的联系。那这种联系有一个很有趣的状态，也就是美国怕欧盟跟中国太紧密会抛下了美国，所以采取的外交手段都是去制衡的欧盟不要跟中国发展太好的合作，而美国自己呢，却在台面下继续的跟中国进行了新一轮的磋商，争取更多美国的利益，但是台面上还是继续用武力南海的问题或是各个地方的状况，还有谴责中国的一些暴行仍然不会停。记得老师说过啊，岁次辛丑年啊，它是一个讲话不算话，合约随时可以撕了不认账的时候。在这个时候啊，政客的贪婪、民族的彼此仇恨将会拉高到一个层级，很多火苗会从这个月开始点燃，但是要发展成燎原之势也不容易，因为经过了2020年，每一个国家很多区域都已经穷怕了，所以谁想把事情搞大，谁就是大家的公敌了。而新的权力游戏也将会在本月展开了全新一季的明争暗斗。以上就是我们阳历二月份的流月总论，下一集就是我们的十二生肖的流月总论，记得按下订阅以及关注小铃铛。我们的辛丑年太岁点灯以及流年批算服务截止日期会在2021年的1月20日。来得及且有兴趣的朋友，下方有说明连结，请自行参阅。我是陈老师，我们下次见。